欢迎来到今天的节目，我是小李，我是小王。今天我们要和大家分享一个非常实用的话题，在中国的菜市场买菜。对，菜市场是中国文化中非常重要的一部分。每天早上，成千上万的中国人会去菜市场买新鲜的蔬菜、水果和肉类。没错，而且菜市场也是练习中文的绝佳场所，那里有很多非常地道的表达方式和用词。今天我们就来模拟一下在菜市场买菜的情景，介绍一些常用的表达和对话。我们会特意放慢语速，让大家能够清楚地听到每个词的发音。好的，首先我们来说说进入菜市场时可能会遇到的情况。通常菜市场会有很多摊位，每个摊位卖不同种类的食材。当你走进菜市场的时候，你会听到各种各样的叫卖声，比如新鲜的蔬菜啊，刚从地里摘的，今天的鱼特别新鲜，快来看看。对，这些叫卖声是菜市场的特色之一。现在我们来模拟一下，在蔬菜摊位的对话，我来扮演顾客，小李你来扮演摊主，好吗？好的，那我们开始吧。老板，这个白菜多少钱一斤？这个2.5块一斤，很新鲜的，今天早上刚从地里拉来的。我们先解释一下这个对话中的关键词。首先，老板，这是在菜市场中对摊主的称呼，非常常用。是的，在中国，无论是在菜市场还是小商店，顾客通常都会称呼卖家为老板，这是一种尊重的表达方式。然后是一斤，斤是中国的重量单位，一斤大约等于500克。在菜市场买东西，通常都是按斤来计算价格的。对，2.5块一斤的意思是每斤2.5元人民币，这里的块指的是元，2.5块就是2元5角的口语表达。还有一个表达刚从地里拉来的，这表示蔬菜非常新鲜，刚从农田运到市场。是的，在菜市场，摊主经常会强调自己的商品有多新鲜，这是一种销售策略。我们继续对话。看起来确实挺新鲜的，能不能便宜一点，2块钱一斤怎么样？哎呀，这不行啊，我进货就要2.2块了，最少2.3块吧，已经很便宜了。在这段对话中，我们看到了中国菜市场的一个传统讨价还价。对，讨价还价在中国菜市场是非常常见的，顾客通常会试图把价格压低一些，而摊主则会解释为什么不能再便宜了。这里有几个重要的表达，首先是便宜一点，这是顾客常用的请求降价的表达。然后是摊主的回应，这不行啊，表示不能接受顾客提出的价格。进货就要2.2块了，意思是摊主购买这些蔬菜的成本就已经是每斤2.2元了。最后摊主提出了一个折中的价格，最少2.3块吧，这表示摊主愿意降价，但只能降到2.3元每斤。我们继续对话。好吧，那就2.3块吧，给我挑2颗好的。没问题，你看这2颗，叶子又绿又嫩，特别新鲜，一共是3斤多一点，算你3斤吧，7块钱。在这段对话中，顾客同意了摊主提出的价格，并且要求摊主挑2颗好的，这表示顾客希望摊主选择质量好的白菜。是的，在菜市场，顾客可以要求摊主帮忙挑选商品，这是很常见的。叶子又绿又嫩是形容蔬菜新鲜的常用表达，绿表示颜色鲜艳，嫩表示质地柔软，这2个词都暗示蔬菜的新鲜度。最后，摊主说算你3斤吧，这表示实际重量可能略多于3斤，但摊主决定只收3斤的钱，这是一种友好的姿态，也是吸引顾客再来光顾的方式。现在我们来模拟一下在水果摊位的对话。小姐，要不要看看我们的水果？今天的苹果特别甜，刚到的。哦，这些苹果看起来确实不错，多少钱一斤？这个是进口的富士苹果，6块钱一斤，你尝一个。在这段对话中，摊主主动招呼顾客并推荐自己的商品，小姐是对年轻女性顾客的尊称。对，在菜市场，摊主通常会根据顾客的年龄和性别使用不同的称呼，对年轻女性通常称为小姐，对年长女性可能会称为阿姨或大姐，对男性则可能称为先生或小伙子。今天的苹果特别甜，刚到的是摊主强调商品质量的方式，特别甜描述了水果的味道，刚到的强调了新鲜度。然后摊主说这个是进口的富士苹果，指明了苹果的品种和产地。富士苹果是一种常见的苹果品种，原产于日本。
你尝一个是摊主邀请顾客品尝的表达。在中国的菜市场，特别是卖水果的摊位，摊主经常会让顾客先尝一小块，以证明水果的甜度和质量。我们继续对话。好的，我尝尝看。确实很甜，但是6块钱有点贵啊，能不能5块5？这个价格已经很公道了，这是进口的，成本高。不过看你是第一次来，5块8吧。在这段对话中，顾客尝了水果后承认它的确很甜，但仍然试图讨价还价。是的，即使对于明码标价的商品，在菜市场讨价还价也是很常见的。摊主说这个价格已经很公道了，表示原价是合理的。公道在这里意思是公平合理。然后摊主解释为什么价格较高，这是进口的，成本高。但最后摊主还是稍微降了价，5块8吧。这表示摊主愿意将价格从每斤6元降到5.8元。摊主还提到看你是第一次来，这表明摊主希望通过小小的优惠来吸引新顾客成为回头客，这是一种营销策略。我们继续对话。好吧，那就5块8，给我称2斤吧。对了，这边的香蕉怎么样？香蕉也很好，3块5一斤。你看，黄铮铮的，刚刚好熟，要不要来点儿？在这段对话中，顾客同意了摊主的价格，并说给我称2斤吧。称在这里是动词，意思是用秤来测量重量。对，在菜市场，商品通常是按重量销售的，摊主会用秤来称重。然后顾客问起了另一种水果，香蕉，这是顾客表示对更多商品感兴趣的方式。摊主描述香蕉时用了黄铮铮的这个词，铮铮是一个形容词后缀，强调颜色的鲜艳和纯净。黄铮铮形容香蕉颜色鲜黄，看起来很诱人。刚刚好熟表示香蕉的成熟度正好，既不生也不过熟，这是形容水果处于最佳食用状态的表达。最后摊主问要不要来点，邀请顾客购买香蕉，这是一种鼓励顾客多买一些的销售技巧。我们再来看一个在肉摊的对话。师傅，今天有新鲜的猪肉吗？有啊，今天早上刚宰的，特别新鲜。你要哪个部位的？在这段对话中，顾客称呼卖肉的摊主为师傅，这是对卖肉、卖鱼等需要专业技能的摊主的尊称。对，在中国文化中，师傅这个称呼表示对方有一定的技术或技能。在菜市场，卖肉的、卖鱼的、磨刀的等都可以被称为师傅。摊主回答说今天早上刚宰的，强调肉的新鲜度。在中国，特别是在一些传统的菜市场，当天宰杀的肉被认为是最新鲜的。然后摊主问你要哪个部位的，这表示猪肉有不同的部位，如五花肉、里脊、排骨等，价格和用途也不同。我们继续对话。我想要一些五花肉，用来红烧，多少钱一斤？五花肉22一斤，要切厚一点还是薄一点？在这段对话中，顾客指明了想要购买的肉的部位，五花肉，并说明了用途，用来红烧。对，在购买肉类时，顾客通常会指明想要哪个部位，有时还会说明打算如何烹饪，这样摊主可以根据烹饪方式来选择合适的肉块或切法。红烧是一种常见的中国烹饪方法，通常是将食材与酱油、糖等一起炖煮，使食材呈现红褐色并入味。摊主告诉顾客价格后，问要切厚一点还是薄一点。在中国的菜市场，摊主通常会根据顾客的需求来切肉，可以切成薄片、厚片或块状。我们继续对话。切厚一点吧，大概这么厚，给我称1斤半。好的，我给你切，你看这样可以吗？在这段对话中，顾客用手势示意了想要的肉的厚度，说大概这么厚。对，在菜市场，顾客经常会用手势来表示他们想要的切片厚度或数量，这是一种非语言交流方式。顾客还说给我称1斤半，指明了想要购买的数量，1斤半就是 1.5 斤，或者说750克。摊主问，你看这样可以吗？是在确认切好的肉是否符合顾客的要求，这表示摊主愿意根据顾客的反馈来调整。我们继续对话。可以，看起来不错。对了，你这里有没有新鲜的排骨？有啊，排骨25一斤。你要大排还是小排？在这段对话中，顾客确认了切好的肉符合要求，然后询问是否有另一种肉类排骨。
对，顾客经常会在一个摊位购买多种商品，特别是如果这些商品属于同一类别，比如不同部位的肉。摊主告诉顾客排骨的价格，然后问你要大排还是小排。大排和小排是排骨的两种不同部位。大排通常指的是靠近猪背部的排骨，肉多骨大；小排则是靠近猪腹部的排骨，骨头小而密，肉少但味道鲜美。这个问题显示了摊主的专业知识，也给顾客提供了更多选择。我们来看一下在海鲜摊位的对话。老板，这些鱼都是活的吗？当然是活的，你看，都在水里游呢，你想要哪种鱼？在这段对话中，顾客询问鱼是否是活的。在中国，特别是在沿海地区的菜市场，人们通常喜欢购买活鱼，认为这样更新鲜。对，活的意思是鱼还活着，没有死。在中国的海鲜市场，很多摊位会有水箱或水盆，里面养着活鱼、活虾等海鲜。摊主强调说当然是活的，并指出鱼都在水里游呢，这是证明鱼的新鲜度的方式。我们继续对话。我想要2条草鱼，这个多少钱一斤？草鱼15块钱一斤，你要多大的？这条大概有3斤，那条小一点，大概2斤左右。在这段对话中，顾客指明了想要购买的鱼的种类草鱼，并询问价格。对，草鱼是中国常见的淡水鱼种之一，肉质鲜美，适合多种烹饪方式。摊主告诉顾客价格后，问你要多大的，并指出了2条不同大小的鱼，这表示顾客可以根据需要选择不同重量的鱼。摊主用大概来估计鱼的重量，表示这只是一个近似值，实际重量需要称过才知道。我们继续对话。我要那条小的吧，能不能帮我处理一下？去鳞，去内脏。没问题，我给你处理干净，要不要切断？在这段对话中，顾客选择了较小的那条鱼，并要求摊主帮忙处理。去鳞和去内脏是处理鱼的2个基本步骤。对，在中国的菜市场买鱼后，通常可以请摊主帮忙处理，包括去鳞、去内脏、切断等，这是一种增值服务，通常是免费的。摊主问要不要切断，是询问顾客是否需要将鱼切成小段，不同的烹饪方式可能需要不同的切法。例如红烧鱼通常需要将鱼切成段，清蒸鱼则通常保持鱼的完整。我们继续对话。切成3段吧，我打算红烧。好的，我马上给你处理。稍等一下。好了，处理好了，一共是2斤2两，按2斤算吧，30块钱。在这段对话中，顾客要求将鱼切成3段，并说明了烹饪方式，红烧。对，顾客告诉摊主打算如何烹饪，这样摊主可以根据烹饪方式来选择合适的处理方法。摊主处理完鱼后，告诉顾客实际重量是2斤2两，但决定按2斤算。这表示摊主给了顾客一些优惠，只收了2斤的钱，而不是实际的2斤2两。两是中国的重量单位，1斤等于10两，所以2斤2两就是2.2斤。这种小小的优惠是菜市场常见的做法，可以增加顾客的满意度，鼓励他们下次再来。最后，我们来看一下在蔬菜摊位的另一个对话。大姐，你这的青菜看起来很新鲜啊。那是当然的，今天早上刚从地里摘的，你看这个油菜嫩着呢。在这段对话中，顾客称呼摊主为大姐，这是对年龄相仿或稍长的女性摊主的尊称。对，在中国，人们通常会根据对方的年龄和性别来选择合适的称呼。大姐表示一种亲近和尊重。顾客夸奖摊主的青菜看起来很新鲜。在菜市场，夸奖商品是一种建立良好关系的方式，有时也可以为之后的讨价还价做铺垫。摊主自豪地回应说那是当然的，并强调蔬菜的新鲜度，今天早上刚从地里摘的，然后特别推荐了一种蔬菜油菜，并形容它嫩着呢。嫩表示蔬菜质地柔软，口感好。我们继续对话。确实不错。油菜多少钱一斤？油菜3块5一斤，你要多少？在这段对话中，顾客确认了油菜的质量不错，然后询问价格。摊主告诉顾客价格后，问你要多少，这是询问顾客想购买的数量。我们继续对话。给我来1斤吧。对了，你这有没有豆角？有啊，豆角在这边，你看又长又直的，很嫩，4块钱一斤。在这段对话中，顾客决定购买1斤油菜，然后询问是否有另一种蔬菜豆角。
对，顾客经常会在一个摊位购买多种蔬菜，这样可以节省时间，不用在不同的摊位之间来回走动。摊主指出豆角的位置，并描述它的特点，又长又直的，很嫩。这些描述强调了豆角的质量。好，然后摊主直接告诉顾客价格，4块钱1斤，这样顾客可以决定是否购买。我们继续对话。好，豆角也给我来半斤。还有你这儿的蒜苗看起来也不错，多少钱？蒜苗3块81斤，你看又粗又壮的，特别新鲜。在这段对话中，顾客决定购买半斤豆角，然后又对蒜苗表示了兴趣。对，半斤就是0.5斤，或者说250克。在菜市场，顾客可以购买任意数量的商品，不一定要整数。摊主告诉顾客蒜苗的价格，并描述它的特点，又粗又壮的，特别新鲜。粗和壮表示蒜苗的茎秆粗大，这通常被认为是质量好的标志。我们继续对话。好，蒜苗也给我来半斤，一共多少钱？让我算一下，油菜1斤3块5，豆角半斤2块，蒜苗半斤1块9，一共7块4，给你7块吧。在这段对话中，顾客决定购买半斤蒜苗，然后询问总价。摊主计算了总价，油菜1斤3.5元，豆角半斤2元，蒜苗半斤1.9元，总共是7.4元。但摊主决定给顾客一些优惠，说给你7块吧，这表示摊主将价格从7.4元降到了7元整，省去了零头。这种小小的优惠是菜市场常见的做法，可以增加顾客的满意度，也避免了找零钱的麻烦。好的，今天我们模拟了在菜市场买菜的各种情景，介绍了许多常用的表达和对话。希望这些例子能帮助大家更好地理解中国菜市场的文化和语言。是的，菜市场不仅是购买新鲜食材的地方，也是体验中国日常生活和文化的窗口。通过这些对话，我们可以看到中国人如何交流、讨价还价以及建立人际关系。在菜市场，语言是非常生动和实用的。我们学到了很多描述食材的词语，如新鲜、嫩、黄铮铮的等，也学到了一些交流的技巧，如如何称呼对方、如何讨价还价等。对，这些都是非常地道的中文表达，在日常生活中非常实用，希望大家能够记住这些表达，并在实际情况中运用它们。是的，通过实际的对话和情景，我们可以更好地理解和掌握语言。菜市场是一个很好的语言学习环境，充满了真实生动的表达。好的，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，希望大家喜欢我们的菜市场买菜情景对话。下次再见。